再给。萨里赫拿球，这个分球非常漂亮，打门，打球进了。下半场开始还不到三分钟的时间，萨利赫的传球，十二号阿西里，这个整个沙特阿拉伯队年龄最小的一个，94年出生的，一脚低射洞穿了中国队的大门，方静琪对这个球没有任何的办法。萨利赫大高个往后一移，然后一个做球，这个结果真的是没有想到。再来看一下，传得非常的果断。这个时候中后卫和边后卫啊，这个补防确实已经慢了，石科跟出去了，跟出去之后另外一边的后卫并没有及时补过来，导致了阿西里的空位直接打门，再追的话已经追不上了。虽然米浩伦一个滑铲想要阻止这个进球，但是也是无能为力，这个有一半的功劳要记在萨利赫的头上啊。这个节奏突然的一变换，中国队就有点跟不上了。石科再给吴兴涵，现在吴兴涵到了中路，许昕再交到前场，吴兴涵的速度还是被移了，但是还有二次进攻机会，补射球进了，罗森文非常的漂亮，这个进球很关键呐，还是源于自己队友啊一个传球，然后吴兴涵的一次逼抢，守门员出击之后，罗森文非常的聪明，一个垫射越过了头顶，直接进入了空门。罗森文这个小伙子在鲁能也好，在中国 U22也好，他都表现出了自己的能力，明天就是他的生日了，也希望他这个进球能就是他的生日最好的礼物。罗森文生日快乐。罗森文呢，他9岁呢就随着父亲来到从重庆呢来到了山东，到了鲁能足校去学习。12年的时候是被滕卡特提拔到了一队，去年亮相了中超。滕卡特发掘了很多好苗子。其实四川呢，还有重庆啊、川渝地区，他们对于足球十分的热爱。从这个四川金强篮球俱乐部回到 CBA 联赛之后，他们主场爆满，全场喊雄起，就能看出他们的球势确实好。Oh my god！ 这个球背后的一个犯规倒在禁区上，裁判应该是处以极刑啊！罗森文，萨利赫又是萨利赫，今天下半场他给中国队造成了太多的威胁了。来看一下，这个球很难说呀。我觉得第二下在禁区内，罗森文应该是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动作的，可能是裁判觉得他第一下有一个撞人的动作，然后萨利赫一个顺势倒下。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我们来看一下方静琪能不能上演奇迹。要连续做出换人，谢鹏飞下场，换上8号王睿，这也是来自广州恒大的球员。王睿是贵州贵阳人，他租借到了梅县客家，现在是在梅县客家队效力。李元一下场应该是换上了彬彬刘，就是刘彬彬。
他们的队长侯萨维要主罚这个点球。打门，方景琦判断对了方向，但是非常可惜啊，没有阻止到这个进球。方景琦自己也是非常的懊悔，其实不要紧，时间还有，不抛弃不放弃啊，坚持到最后一分钟，只要我们努力了就可以。来看一下，打了这个左路，就差那么一点儿啊。方劲奇有个提前的移动，预判也非常的准。